提摩太后书二章二十二节，你要逃避少年的私欲，同那倾心祷告主的人追求公义、信德、仁爱、和平。天父，我们谦卑地来到您的面前，为青年人的远离邪恶与坚持正道向您祈祷，求您加强他们的意志，让他们能够抵挡各种诱惑，坚定站立在正义和真理的一边。求您赐给他们智慧和见识，使他们能够分辨是非，选择正确的道路。求您的圣灵充满他们的心灵，引导他们行走您的道路，成为光明的见证人。求您的爱和恩典感动他们的心，让他们深深地认识您，与您建立亲密的关系，坚定地跟随您的脚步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